你的小故事，我的大新闻，欢迎收看 Pebble 公民新闻报。台中后里有一间木工工坊，设计了许多富有台湾特色的文创小物。创办人希望游客可以透过手作体验，感受木头的温度，并将木头的价值传递出去。木匠兄妹是位于台中后里的一家手作木工工坊，透过 DIY 的课程，可以让民众学习到木工的做法，过程中也能体验到手作的乐趣。那我们都知道，手作的体验是必须到现场，必须透由教学的老师跟你互动，我们才可以透由自己的双手去做出一个作品。那这样的这个过程当中，我相信是没有任何的网购平台可以取代的。我们很强调手作的这个产品的这部分跟手作的过程的体验，所以我们希望多的游客可以体验到木头的温暖，以及木头传递出去给人价值的这个部分。透过手作感受到人与人的互动及木头传递出来的温暖与价值，加入创意及巧思，每件作品都独一无二且具有意义。那像我们的这个弹珠台的这个设计，因为我们台湾有这个弹珠台的这个文化，我们用弹珠台的这样的这个铜腕来做重新设计，把它缩小，让这个亚洲的这个民众可以重温到他们童年的这个月的这个时光中，这样子。手作木工不只让我们可以在忙碌的日常中停下来，放慢步调，观察生活，感受木头的温度，同时也为现代生活注入新的元素。大溪的月梅社区参与了社区美学计划，由艺术家和在地志工用共创的方式改造公共空间，为居民和游客打造舒适的休憩环境，也提升了社区的美感。桃园市政府为呼应市民推动城市美学政策，媒合艺术家深入邻里和在地社区居民，用艺术共创的方式提升城市美感，展现在地风采。这是艺术进入社区的活动，所以呢就需要去让社区知道说，就是如果设计师不在之后，他们怎么样继续往下做下去。所以工法上是以比较简单的就是方式，就是用螺杆，然后来穿主管的方式。大溪月美社区约在10年前社区执行环保署环境改善计划时，银发学堂长辈们在活动中心旁整理空地，种植绿篱及五棵小株的落羽杉，经已成遮阴树木，为推动社区美学实施计划，让环境空间更进完善。主题是前人种树啊，大家乘凉啊，大家一起哈、制作啊泡茶啊，桌子、桌椅子，还有那个泡茶凉亭啊，都需要使用大量的我们这些社区的志工，也希望说让社区的长辈啊有时间在这边休息啊，尤其是来到大溪的游客啊，他有个歇脚的地方。社区美学虽由政府着手推动，更需要借由社区志工集结大家的力量来完成这项使命。